那从没有里面要画到正确，要把握东西要画那个形位置给定出来，做画定位啊。所以下礼拜回来就先做好一个样子啊，先没有画的这个样没有关系啊，因为这个一开始怎么定位，我要带同学来做一次，然后你遇到什么情况，我怎么样解决，这样比较好啊，一片白纸最好，好不好？现在带同学们大概先看一下，好，现在大概有个了解啊，了解我就开始把这里面的东西呢再跟大家说明一下，回去就是最好这礼拜就准备好有一支更细的啊大橡皮啊，还有那个软橡皮也有嘛，对不对？啊，软橡皮已经有了，软橡皮标准橡皮、笔橡皮，然后更细的一个橡皮，好不好？如果需要，今天也可以干脆跟副班长统一讲一下，下个礼拜干脆由副班长一起买来，好不好？那个冠军，等一下他们如果需要的话，就是最细的那个0.2的那个最细的橡皮啊，最细的跟笔像铅笔一样，最细大概0.2，大概0.2很细的。之前画粉彩的。不一样哦。好，那现在好，那现在是这样子啊。我们这次一开始画的时候啊，我会带同学啊，从这个铅笔素描啊，会马上啊，到了这个图结束的地方啊，我会用到一些碳晶笔，因为我们以往的例子啊，用铅笔素描画到最后啊，同学会很枯燥，哇，都是看起来都是一片干柴烈火，那个啊，我们画的都是这样的，太素了啊。然后中间呢，就开始啊，把一点碳晶的东西用进来，然后呢，让你们一开始是画素描的时候就发生一点趣味，不会那个太枯燥。因为很多人啊，就是跟那个化疗一样啊，中间的过程就已经打败掉了。干柴烈火就是老是吃阳春面，天天吃太素了啊，所以会受不了，所以会加一点这个东西。好，那现在这个用的时候啊，这里面啊，从 B 到8B 哈，就是我们就是知道啊，这个 B 就是那个含铅的那个软度，就是软铅笔。墨分5色，中国人的墨分5色。那这个铅笔里面呢，这个墨里面分八个阶段啊。那它中间会提出来一个啊 ，H 是代表硬 ，H 我们通常都是来打稿用的，有 H， 有 H2， 然后有 那个 HB 啊。然后里面有一个最特别的，这里有没有？就是 F， 很多人问到这里有一个笔的 F 是干嘛 ？F 是这里面最硬的刻钢板用的，也是打稿用的。那个比方画那个火箭呢、枪啊，比较有些几何的东西啊，会用到 F， 那个线很硬，那我会带大家一开始啊，在 H2 到那个 HB 的这个过程啊，这两个都是打稿啊。开始要用到 B 的时候，就是软铅笔啊，软铅笔的时候就已经开始要进入战场啊，这比较正式的东西。那用到这个，等下到时候拿到铅笔的时候，大概会有这种情况。我自己也养成好习惯，会把那个 B。从 B 软铅笔，我就是1到8，我会常常还习惯是排在一起。刚开始啊，我们就让自己单纯一点 ，A 画1A， 2A， 3A， 我们就一个阶段这样子来画，好不好？每个过程经历一下以后，其实画到最后，你那个5A 或是3A， 一眼可以看得出来。你要练到这个样子，因为它颜色混在一起就看不出来了。但是我们初学的时候画素描。起码要画到说，他用到的是只到3A， 还没有到8A 或者5A， 那个阶层你要的眼睛要很敏锐，好不好？就是要中间有这个过程。那怎么敏锐？就是一个按部就班画一次，你就会敏锐啊。画2A、3A、这个第3个阶段、第4个阶段、第5个阶段，眼睛一看就可以看得出来，好不好？好，那这个怎么用？反正我下个礼拜会开始带同学一步一步的来操作，好不好？一定是先从2H 开始的啊。
好，那这一次呢会变成说铅笔全部画完之后就会开始带同学用这个碳晶笔这个碳晶笔加一点碳晶笔只要这个图里面有一点古色古香，有一点咖啡色调，一般都叫做古典素描什么叫古典素描呢？就是达文西那个达文西他们最早的时候，他们要画油画之前，一定要先作业。早期都是羊皮或是那个棉粗布做出来的那种很最早的那种纸。那他们那个时候画完以后都是用碳粉他们有的碳粉烧的不均匀，都是会成咖啡色调。所以它画出来的就是很自然的呈现。欧洲早期的一些素描，你会发现哇，那线条很漂亮都有点咖啡色调。那在那种很粗的纸这种色调画出来的，都叫做古典素描让我们一开始就能够经历一下那个古人最早以后画的东西。那还有碳晶素描，为什么叫碳晶呢？碳晶其实我们看起来好像名词很新，其实它我们老祖先最早人类开始懂得画画时，就是用这个是从这个转变过来的。看到埃及棍，到现在几千年留下来的东西，就是树木烧焦之后，拿着树木烧焦的那种那个木炭灰在那个石头墙壁画，最早老祖先画的东西。那我们现在等于说把自己返璞归真，再回到那个最早的那个时候来画这个东西。那我们的画法就是一步一步的这样。带同学画的时候，让你们就经历说为什么这样？那为什么要画素描？很多人常常说素描画得好，其他的东西才会画得好。那原因在哪里？因为画素描它第一个我们可以这样讲，一个它的笔触可以蛮细腻的然后它可以由细到粗，然后颜色层次可以分得那么多丰富。那还有他画东西的时候，他是老外最早西洋人，他们有追求真实的那种精神。中国人画的是画完以后讲形意那画完以后感觉这好，形意那又泼墨，啪一泼运气好就泼这个什么东西，然后这边加一加变成一条鹅或者鸟。中国画是讲形意那西洋人画的东西呢，就是很写实、真实所以那个很彻底。所以画到的时候，后来不是说达文西，人家说骂他神经病，他早上晚上3更半夜不见了，跑到那个停尸间里面，把那个尸体的脚骨头画出来，看人家骨头怎么长的，然后在那做记录。那其实不是神经病他是说画的时候要为了要让这个东西画的比较真那个很切实，然后所以他有那种追求这种真善美的那种精神好，那我们这个几个颜色用完之后，铅笔的这个八个 A 用完之后，我们就会带同学呢会上面再加一点碳晶笔。碳晶笔的时候不一样的地方画了碳晶笔以后，你再来画粉彩，技术一定会发现，我的程度一定又不一样，会帮助很大。碳晶笔是可以抹抹完以后还带着那种笔触的那种感觉，和它的特点是在这个地方，所以叫做碳晶。那木炭或是碳笔画，它的画完以后看不到笔触，碳晶笔就可以跟铅笔素描可以两个人还可以搭一下子它的区别在这里。所以有人问呢，画碳笔画跟碳晶笔有什么不一样？你要知道碳晶笔就是它可以抹，有那个柔的一面，然后还有笔触的那一面，它可以跟铅笔变成好朋友。那碳笔画或是木炭画，它跟铅笔一合作，最后铅笔的光彩全部没有，因为它那个很浓一下全部覆盖掉好不好？那里面会变成黑色其实有的人分的比较细，用碳晶笔分到8色、12色。如果最后他怎么演变用这个碳晶笔画成彩色那以后我们再跟同学讲。但是一开始就是